天有不测风云嘛，是不是？谁知道发那么大的风，他把我的鹅棚又吹倒了，今天又干了。哎呀，但是上树，猴子上树，我现在是人上树。哎呦，鹅跟鸭子的家都没有了。是啊，倒了。小黑啊，黑宝的呀，黑宝，你家呢？你的家还在这里是吧？你的家没吹倒啊？啊？我的个妈呀！听得懂不？我的个妈呀！来，你帮我。他帮不了你。先爬上去把那铁丝砸住。是顶得起来不？顶得起来。老虎钳呢？你看那个树的，那个树的被你绑出硬来了。是啊，我搭了3年，它就是3年铺在那上面的。你看那树的真的是，好可怜哦，绑的那个样。我现在又要把它绑上去。你绑上去什么用？先要把它抬起来再绑吧。抬不起，先把那边抬起，慢慢的往上面升。你只能这样。它稳定，它不要掉下去了，掉下去了就麻烦了。吓得它要命，倒了。这个吹倒了啊！瘸子，你叫什么啊？哎呀！啊！你那么激动干嘛呢？黑宝，坐下，黑宝，你坐下。哦哟，下面还有柴哦。要刮风。你要把这个树先扛下来是吧？要不这个树好重。啊，一根树都是几百。是不是要解掉哎？不要解了，就让它，等一下还有绑在那上面，解掉一根又轻松一根的。啊？为什么倒掉的嘞？它发风。是因为你这个台子，那这个棚子搭的不牢不？它不是，它下面那东西撑不住了不？说刮风又刮得大。哎，你那个树下面缠那么多胶带干什么嘞？哦，先是备了对联的。你以为这里就是贴了个宝贝啊？我那些沙树，他都跟他洗了一个澡。他全部跟他洗干净了，你看那个沙树苗全部洗下来了，那棚子还不倒吗？放在旁边。哦，我以为就拿到叫我放到房间里去哦。就放在隔壁。哎呀，小心啊！里面啊，你今天擦口红了？我擦口红啦？你偷我口红擦了是不是？哪里我偷了你口红不擦了？我又不是你的，是不是刚才你帮我擦了一下？啊！我看你一直在那里盯着看，我不是给你擦了一下。就放这里，好，可以。什么东西？下面就是木头嘛。啊？就是树啊。能踩不？能踩。能踩啊？能踩，我掉下去了，找你负责哦。不会掉的，有我在。我拿不到。我想把那根去拿出来，拿不到，叫大哥拿个耙子过来，把这些柴火全部耙出来。风吹一倒的东西哇，肯定是好不到哪里去。它是那个几个桩，它倒了不行了。这一点点树哦，半根树都好重。啊，还用说？它不落地4000斤嘛？落地4000斤。落地。拿那个板牌给我。板牌承重不了那么重哦，承重不起哦。啊？它只能承不了。啊！我先顶那么高，慢慢的我。你看这下面这么多树，你哪里承重得起啊？我试一下。可以了吧？不滑掉，这没撑稳啊。我知道。哎呦！我来。我的个天啊，还挺重的哦。那插到泥土里面去了。好了，可以了吧？等一下啊，可以了吧？好重哦，这承受得住了不？我要把它斜过来。你看一下，树都忘掉了。这个树嘞，这下面这个树哪里倒掉了嘞？固定在哪里的嘞？对呀，要绑到那上面去的。哎呦，这绑你自己要搞一个树桩，给它撑起来。撑起来啊！我去搞。要打个木桩进去这里。大树来啦！啊！来把顶。你开始说不要木桩，现在扛那么大一棵树，以前是干什么用的？以前拆老房子的。
回来没有喽？啊，没有，新的吧？好的。你看到那个树下没看到？我也看到好多洞洞哎。是不是刘总来了喽？来了，刘总来了。刘总，哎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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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手太脏了。好久不见。哦，是。大家好。啊。你在干嘛？我不是大鹅棚，大鹅棚都没有鹅吃了。我今天早上起来，那棚子就倒了。来，上就在烤。赶紧的，刘总，你来了，大吉死我这个天！对啊。来，那个太吃力了。可以了吧？还要不？可以的。是刘总有力气，这个一下就上去了。我也是农村的，别叫，再叫就把你给。没事。我去拿个锄头了吧。他这里这个土很泡的，你。这以前全部是。他怕等一下那个树哦，我怕它会沉下去。等。没事，我小宝宝还没放学。他几点钟放学？是的。来八度上学，我都还没去看过他啊。是没有。见过他，学校里没去，但是在家里是来过嘛，是吧？刘总啊，虽然说那个他没什么文化，但是给动物取名字，他取的还是蛮好听的。他起的叫什么名字？啊，这条狗叫黑宝。黑宝。对，有一条狗叫王金。黄金，我就是杀前夫，我就叫黄金。黄金。你怎么叫金花？王家万两。不是金，哎，它不是金鸡，不是金就是。叫万两，那个人还有一个叫黄金。这样起。黄金万两。是不是？还有那只猫是叫金发。对吧？它是母的不就叫金发？都是金嘛，是吧？王金、金花，都是金。都跟金有关的。要绑着就可以了。不要绑，要顶在上面。那你就再挖一点，再挖一点，再挖一点。挖不下去了吧？它要挖好多，还要这么高哎。再挖点，再挖点，这里再挖点。挖不下去了，我感觉。可以，它那个铁锹可以。这个是剪子。要还是我把树锯掉一点好了吧？快一点。就让它挖嘛，挖深一点。挖深点。那还有挖很深的。那要钉子钉一下。要老虎钳。可以吧？可以松手了，没事。来，老虎钳，我把它剪断。有没有家里有没有？没有啊。没这么长的。它是短的，那短的有什么用？要就要长的。这是不是要放进去一点啦？啊？要不要撑进去一点？桩子要打进去一点？不用吧？不拿起来，我把它竖。对呀，这个桩子反正就是不能打到这里了，你打到这里肯定是对不上了。你做吗？妈，我拿那个大狗给我，你不要下来了，你不要下来了。我下去。他不要你了。我把这个。哎，这个是这一个桩子，至少要挖到这个地方来。这个拿掉。你走开。这个走，你走开。你怕它塌下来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你别在那里面拦不那别在里面。怕什么？这个拿掉。这个是拿掉。这个挖到在下面了就可以了。我感觉斜掉了，要把这个棚要拉过来一点。这个位置就可以了吧？别说这个。是啊，就要这么高。要不要下来帮忙？不要。抢了产量了。是啊，这下高多了。拿那个铁丝拿过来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你这直接绑在马鞭上。等一下，我拔两下。你让老妈不放心，过来看一下。好。
可以了。哎，可以了，这一行。那从这里一直挖，这么大的面积，我就是要挖深嘛，把泥巴铺到这上面两边堆个坝。太陡了这里。是陡了一点。这上面就往上面挖泥巴，我来，牛总，我来搞。你看搞得牛总哎，把你鞋子搞脏了，都是黄泥巴了。让你买双鞋送给我。你不要这个。可以了，够了。啊，够了，这个。太小了。啊，不用，可以。够了。好。来不讲。他不怕你，我跟你说。都瞎叫。去年那鱼就都在别人搞掉了，它就是瞎叫。这个是干什么用的嘞？啊，这里打个桩子干什么？啊，这个打桩子是干什么的？那去年不是我这里也打了个桩，倒掉了呢，断掉了，被倒。你看那个桩子倒到这一边来了。撒一边。本来只要把这个棚子要推过去一点啊。啊，往那边推的，是往这边推的，在这里放上去，全部是泥巴。来个军哥先。就等我拖。走。哎呀，没什么哈，来走，刚才把刘总累到了。是啊，我搞不上去。没，这个。你媳妇是别太累了不？好了，你是把我。好久不见，文总。没事。又差不多有1个月了啊，还是上次在南岗相见。上次感谢文总送我们到南岗去啊，做他的身份证。大哥，大哥你好。好的，走。